Hello? 太吵了，我不不脱口罩了今天。首先，我现在出门，只要出门不管去哪儿我都戴口罩，我不会脱口罩的，再也不想隔离了，冤枉死了，<laughs> 顶楼二。 看到第五集还是第六集？昨天看了一点。要剧透？剧透的话，马上就关，没关系。你们想剧透就剧透吧，五秒内我就可以关直播。 真的好厚，没有啊，就一件外套和一个 T 恤衫 <laughs> 帽。帽子帽子不热。对 <laughs> <laughs>、哎 你说，你们说我是去干嘛？肯定去电台喽。好累哦，<laughs> 我的妈呀！真是太累了，活多，嗯。这次预告照，这次预告照真的还挺好的。 哼哼哼哼，<laughs> 年轻人喊什么累？<laughs> 年轻人就不能喊累吗？阿哥，好像口型蛮难。大头，大头在，大头在前面坐着。 带出去晃一晃，刚好。吃饭准备一会儿吃，我现在我在考虑要不要去买一点海南鸡饭吃吃，然后再去电台，还是直接去？嗯，有点不想吃，不是很饿，想回想全部结束了回家吃烤串儿。 遛狗原来坐车溜的吗？带你当然不是啊！大家大家多跑一跑，多走一走，是吧？最近打王者没有打？我最近都不打游戏，太累了。最近人均怎么样？还不错吧？你能直播久一点吗？不行。 今天好像听说一会儿韩国八点的时候又要那个我们那个去旅行的那个 content 节又要出来了，嗯，一会儿要去看，那还挺好玩的。成熟男人不可以说不行，为什么？什么是快乐星球？快乐星球是什么东西？ 你儿子 Mark 真行，还不错。啊，昨天昨天跟他们打了一把，打了一把就吃拿第一名了。开美颜了吗？我不知道，我没动。下饭综艺。 也不是，也没也不是什么有没有意思，就一群一群小朋友在那吵吵闹闹的，吵吵闹闹的，没什么营养，就是下饭综艺，没错，你们说的对。<laughs> 塞车还可以。 一群小屁孩，对，小屁孩在那吵吵闹闹，搞来搞去，吵来吵去，非常下饭。嗯，乐乐有腹肌了，我看到，那个能看到吗？那个衣服能看到吗？为什么能看到？我就说我骗你们干嘛？ 是吧？而且我现在去健身了，我现在已经开始和钱弄去健身房锻炼了。他不是一直去锻炼然后他一直叫我去，然后让我让我让我带让我不是让不是让我带他去，让，他他他带我一起去，说想我想想我陪他一起去，我每次都拒绝。到后来，到后来想想，哎，叫我这么多次一直不去，不好意思是吧？那就去一趟。 所以它超级好玩。为什么不要举铁？我不会把自己身体练成那种，那种，就是爆炸式肌肉的那种，就是就是普通普普通通，有就行，也不是有就行，对，适度举铁，对，不会过度。那昨天练练练的是那个背肌，我今天今天还要练习，但我今天就手臂抬不起来了，太痛了。 练抬手臂就痛，练肩肩膀也练，背也练，都练。那个老师，那个老师说，那个老师说我的运动神经非常强，然后说我说我说我,说我的说我的说我的身体是非常有天赋。 听到了，听到听到这样的，听到这样的夸赞，当然还想再去，<laughs> 所以我昨天去了第二次。第一次去完，第一次去完那个老师说，那个老师说你不运动你就能这样，你平时不怎么运动你都能这样，那你天赋可以啊，你这各种各种各种夸奖我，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但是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夸我不 <laughs>。 开心了，那就那当然得去了，是吧？但我觉得他不是盲夸，我觉得他说这是有依据的，否则我也不是那种别人说什么就信什么的人，是吧？也这。 人人家又又,又不不不又不是推销，又又不差又不缺我一个，这个嗯这么多人都都找他练，又不又不缺我一个学生是吧 <coughs>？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是真心的，不是不是为了不是为了那个叫什么，不是为了推销而社会了一下，我希望不是这样的。<laughs> 但昨天跟钱诺一起练的时候，他他练着练着就把上衣脱了嘛。他那个他那个肌肉，我的天呐，就是就真的就是就是脱穿衣非常瘦，穿衣显瘦，脱衣有肉那种。他他那个身体，我的妈呀，就就就就,就那个肌肉，就就就是怎么说呢？就真的就就就就不是人，你知道吗？ <laughs> 就特别特别大，也不是特别大，就是特别特别就就就就就它没有肥肉，它就全纯,纯肌肉，然后那青筋又爆的那种，不得了，非常震惊。 外面，外面咋了？我不知道，能不能偷拍李宁？你看他自己会公开的但，但但但他真的，他的肌肉真的特别特别，真的就是恐怖的程度，就已经不是说就已经不是说就是只是有了，是已经就是就是比较。 就比较，就真的，真的，真的恐怖的程度。我什么时候也录一下？为什么？我我我不想露 <laughs>，我不是很想露。 你有腹心心，我们我们我们队里面除了个别成员都有腹肌，这个别成员你们你们自己想是谁？<laughs> 你自己你们自己去想是谁？嗯、yeah.，<laughs> 我看到了很多正确答案。 <laughs> 我看到了很多正确的，嗯。笑死我了，我我我我有的呀，我是有的呀，我我我没有必要去拿这种东西骗人是吧？有就有，没有就没有，没有又又没有又不代表没有没有就没有，又不是说没有就就,就是个丢人的事情是吧？ 没有就没有，有就有，嗯。那有的话，那我当然说有了。那我有，我难道还说没有吗？<laughs> 嗯。下面，下面评论，谁谁谁点点，有被内涵到，笑,笑死我了。 身材顺位啊，身材顺位，算了，给那些低顺位的留些面子。陈志，过两天要拍的，前一段时间我们在拍那个。 新曲 MV 的时候，我跟吉桑说：“说我们什么时候再拍陈志？”他说：“他说他说，哎呦，他说你竟然想拍陈志！”我就说：“我什么时候不想拍了？”说然后，然后就没了。然后过两天，过两天要拍陈志。你们拍 MV 了，那我们要回归，那肯定拍 MV 了。 没拍 MV 不像话呀，是吧？什么样的 MV？这这 MV 你就你就看自己自己等等等等嘛，是吧？舞蹈练习了吗？MV 都拍完了，舞蹈可能没练吧。 女团舞什么时候安排？看看吧。你是不是又瘦了？不知道哎、欸。哎呀，我都你说，不剧透，我都剧透这么多了还不剧透？MV 拍好了算剧透吧？<laughs> 舞练好了算剧透吧？ 你们拍 track video 了吗？那个 boring 到底有多 boring？Rolling 乐乐安排一下 cover <laughs>。好菜汤事件。机上膝盖好了，他机应该已经基本上已经全好了，因为他全。 不全好的话，一般不会让它这么简单就，肯定身体重要是吧？哦，这次我们拍 MV 的时候，太阳兄给我们买了一个那个，给我们买了一个，也不是买，就是租了一辆租了一辆 copy 车，就是。 咖啡车，就你那车，你随便点东西，他都会点什么，他都会给你做什么。就是喝的东西，他给我们订了一个那个车，对，吃喝了好多，喝了好多咖啡，笑死我了。然后赶紧给他发消息。 <laughs> 哥哥好有钱，那可不，哥哥，哥哥就是哥哥 <laughs>。 搞到二十五分下线，我困了，我要睡一会儿。呵呵这车不隔，不是不隔音，因为我开窗了。我不喜欢把窗关了，因为关窗的话太闷了。嗯。 还想说到二十五分钟再关了。但是我看到有人在剧透，那就再见，拜拜，下次见，直接睡觉，谁 <laughs> 让你们剧透？